谢大家今天来，哇，好喘哦，刚都没有停。谢谢大家今天来，我以前来捷克都是看表演了，今天终于站在这里了。发片真的不容易啊，一路上遇到一堆厂商出包，超不容易的。你看这衣服，看这衣服，厂商打样错了2次才打成这样啊，很不容易。就在外面，大家请买爆好不好？打到好酷。然后其实我们今天本来应该要带 CD 来，但是厂商要出发了，我们要预购了，好不好？请大家去跟周边摊位登记一下，支持一下，好不好？谢谢。好，还有什么周边哦？我们还有做毛巾跟打火机，回去擦身体、洗车都很方便。大滑鼠垫。对，大滑鼠垫，新用法，应该可以吧？我也没用过，可以试试看，跟我说。OK， 下一首歌是我们写的第一首歌。10、9、